念佛不要拘束。我们睡觉能不能念？能念。睡觉不要出声。为什么？出声伤身体，伤气，一样的功德。那么我说，我们在洗手间好像不恭敬啊，不恭敬，不出声，不出声不能摄心，那你就出声好了。出声是不是不恭敬的？不恭敬是小，为什么呢？佛菩萨不会怪你，你自己摄心的是吧？啊，洗手间大声念佛的佛就怪我们了，他就不是佛了，他生烦恼了。佛怎么会生烦恼呢？他有这种道理呢？啊，佛只是希望你有成就，希望这句佛号真的能把你烦恼控制住。啊，念佛不是别的，就是为这个。你不念佛，妄念就起来了。用这句佛号啊，来换代你的妄念。妄念都没有了，都是这一句佛号了，那你功夫成片了。真到功夫成片了，你什么时候都可以往生。阿字功德如是，故佛号之功德可知啊！一个字的功德就是不可思议了，何况阿弥陀佛啊，这一句名号啊，此地所说的都是极力赞叹名号功德不可思议啊！我们真知道了，你就会念这个，念这个比念什么都好啊！古大德讲真话，念经不如念咒，念咒不如念佛啊！那我们今天为什么还要强调要念经啊？这个原因呢？我们对这个名号功德不了解，念经是帮助你了解，念经是帮助你破疑开悟啊，念经呢也是帮助你收心，因为你的心是散乱的，你不是静念啊，用念经的方法收心就是都摄六根啊，念一部经心定了啊，心清净了啊，把这个心浮气躁啊收敛了，你再来念佛功夫就会得力啊，是这么个意思，总得要搞清楚搞明白才真正能够收到效果。幕后老居士在此地告诉我，且此一句佛号下手最易，无分男女老少，不论智愚贤盲，人人能念，个个能行的，明朝万德了，妙感难思。啊，这些话是老人劝导我们。啊，这句佛号下手最容易，无量法门里面没有比这个更容易的了，最容易的这一句佛号啊，所以不分男女老少，不分智愚贤盲，每个人都能念，随时随地都能念念佛，不要拘束啊，我们睡觉能不能念？能念。睡觉不要出声。为什么？出声伤身体，伤气。
一样的功德。那么我说我们在洗手间好像不恭敬，不恭敬不出声，不出声不能摄心，那你就出声好了。出声是不是不恭敬的？不恭敬事小，为什么呢？佛菩萨不会怪你，你自己摄心的事大。洗手间大声念佛的佛就怪我们了，他就不是佛了，他生烦恼了。佛怎么会生烦恼呢？他有这种道理呢？佛只是希望你有成就，希望这句佛号真的能把你烦恼控制住。念佛不是别的，就是为这个。你不念佛，妄念就起来了。用这句佛号来换代你的妄念，妄念都没有了，都是这句佛号了，那你功夫成片了。真到功夫成片了，你什么时候都可以往生。功夫成片里头也有三杯九品的，上辈三这个三品往生自在啊，想什么时候去什么时候去，想多住几年也没妨碍。这是阿弥陀佛诸佛菩萨了对我们的期望啊！这叫真恭敬呐、恭敬不是在我们一般这个是这个世间呢所执着这种形式啊，这种形式我们也都要重视。为什么呢？避免别人呢造口业，主要是在这个地方啊。初学的他不知道，认为你这个不恭敬啊，他造口业，他看在眼内不舒服，他来批评你啊。他对于佛法没有透彻了解，透彻了解，人家看到你这个现象，不起心不动念，他哪有分别执着呢？所以理跟事啊，我们都要把它搞清楚、搞明白。所以要晓得，人人能念，个个能行。弥陀佛。阿弥陀佛，阿弥。